本應打攪夠可以求助，無奈你不是在遲到，傷害我，我到底驚慌什麼？為了分居只好請你離座，誰料你竟挾持他當陪坐，如像一巴掌摑我。資料電腦雜誌舊信盒照料照上有一個電腦欠你多，叫他幫手也太絕吧，讓我欣賞他怎羞辱我。我最多把佢學，暫時就當不屬我，麻木去受你，最後屬於一趟怕什麼？我見佢為情敵駁火，原來相等催我不必去躲。或者他好得必須要榮耀，無奈我的劫後餘生都背掉，寧願以後不見了。給你大我辱我累我害我話我問我一切事情已了結清楚，我只想禱告還未想得出怎歸來我。最多把佢學，暫時就當不屬我，麻木去受你，最後從這一趟怕什麼？我見佢為情敵駁火，原來相共着我不必結果。我最多把佢學，暫時就當不屬我，麻木去受你，最後從這一趟怕什麼？我驚佢為情敵駁火。傷口早已忘我。